我来熟悉阿美小姐，怎会予我不时煞会关心挂念伊？敢毋是叫做初恋的心情，害我心茫茫。伊若是有缘会来思念我，阿美啊喂，阿美啊，你是纯情的女性。想要来走去找伊阿美小姐，等待下班不时看到时间做工课，敢毋是叫做热恋的心情，害我无心情。伊若是欢迎做阵来散步，阿美啊喂，阿美啊，你是纯情的女性。想要来送伊物件表示情意，考虑一步看来看去，毋知买啥货。敢毋是叫做热恋的心情，害我心操烦。伊若是有缘会来欢喜我，阿美啊喂，阿美啊，你是纯情的女性。